好，大家好，我是杨姐啊，今天又到老弟来看我的多肉。刚才看到这一盆啊，马库斯叶尖啊都变红了，真的很奇怪啊！大家看一下，哇，神奇吧？叶尖都变红了。旁边那是那个地叶啊，地叶啊。主要就是说，虽然它们是绿的，但是我感觉真的非常的健康。嗯，大家看一下，这个人就是网页机器绿。很自豪啊，这都是自己夜叉带大的啊！啊，刚才看了一下我福州的天气，就是说可能到周天才会晴好啊，还要再淋。今天是周五了，还要再淋两天的雨啊！福州就是这样的天气，雨季啊，很正常的，这样的雨季也是比较正常的啊。本来这时候碧桃啊，如果天气好，哇，它就非常漂亮了啊。这就是高沙之翁啊，天鹅湖。这株是预备冬运啊，是那种就是精品的啊，大家如果买精品，你看我也都在淋雨，真的可以露养的，很漂亮。叶片会大一点，会大一点啊，我雨水淋的比较厉害的。喜欢看它们，真的，虽然是绿色的，它也很漂亮，是不是？我今年很少拍啊，刚种的时候啊，很经常拍这个，这株叫这个达摩浮亮啊，现在开花，雨水太多，要不花开很漂亮，很漂亮，真的啊，这些多肉也是肉坚强，还有一盆在这里面还是比较高，我觉得要用一些比较高的盆种它们。大家看，达摩浮亮，真的皮实好养啊。这个三色堇这拼盆，这株小株的是那个初恋，这株是。是啥？吉隆月，后面的这株是秋丽，各种颜色都有啊。这时候还是有一点哈、还有一些马库斯，还有这株啊，整装的马库斯，但是我就自己 DIY 的一盆啊，拼盆，就是这盆里面可感觉有点啊，春夏秋冬的那种感觉都有，这一盆啊摔下来的啊，高茶，大家看一下它的杆上面冒了很多的小芽，真的感觉到生机勃勃啊。柠檬玫瑰爆头了，爆盆了，是吧？这一盆啊，要随时的观察它们，真的。大家说有很多蜘蛛网，真的哈，你看一下有很多蜘蛛网，把它拉掉，确实，但蜘蛛网可能会吃那个虫子，其实也不要把它弄掉了，是不是？蜘蛛网会吃那种飞来飞去的小黑虫。爱种花的人真的什么都有啊，真的是什么都有。大家看一下，再来大家看一下今天，
拍几拍多肉啊，也来看一下我的月季。这时候看过去还是黄花似锦哈，花又开一些哈。嗯，天气一高，花也会哦。大家看一下花的花美的，你说鱼水大不大？这个还是很漂亮的。这个昨天做的是那个夏洛特，我会记得，因为夏洛特夫人。嗯，这株应该是莫奈。 莫奈啊，不错吧？所以说，我最早是种月季啊，是种月季的，不是种多肉的啊，大家可能都想不到吧，是不是？啊，这个躲躲藏藏，今天早上上来还开的，哇，开花开的很小，它可能要长大了，我觉得要长大株了，不懂能不能长大株了哈。嗯，哇，这个。 你看叶片有的都被虫吃了，这株是什么？哦，狂花泡泡，那听说躲在这里的，嗯，来看一下我自己夜叉的，很多很多冠小鱼，冠小鱼其实也挺漂亮的啊、哦，冠小鱼，还有这株粉龙啊，哇，门长，我觉得粉龙应该是爬藤的，很会长，哇，这边，这边哦，哇，像少女一样，哇，朦胧的，朦胧的美，嗯。 看一下是什么啊？有牌子的都是我刚买哦，羽毛哇，漂亮！大家看一下羽毛，嗯，真的像轻盈的羽毛一样啊、哦，就是月季也跟多肉一样，很多很多哇！有看到太阳花开花了啊、哦！哎呀，今天怎么都只有这种颜色哦？有橙色的，有那个花瓣的，有那个条纹的。 还有那个紫，那种紫色的，我只看中三种颜色哦。今年只看到三种哇，这株变异的，还开了一个白色的，还开了一种白色的。啊，养花的人啊，真的不嫌花多，来看一下，什么都有。 啊，把楼下的那个荷花也搬上来了，啥都有啊，还是挺漂亮。如果夏天，还会迎来一波花儿绽花，就是希望这个雨水赶紧退场啊。好，今天的视频啊就拍到这里，谢谢大家关注，喜欢的可以收藏转发，拜拜。